一春节就要到了，想不到此时这本土疫情却拉警报，就连饭店呢都有员工确诊。好，分别是这几天，包括像是台北市圆山饭店，还有宜兰礁溪的长荣凤凰酒店都有员工中标。其中呢是在圆山的饭店部分呢，被匡列员工经过了检测之后都是阴性反应，因此可以说危机是暂时解除了。根据了解，原本除夕围炉被退订周数这几天是有所回升，但是呢业绩是难免受到影响。至于在礁溪长荣，总计有5个人确诊，饭店因此是闭馆了3天，要来大清消。也就是因为疫情升温，现在看起来呢，民众施打疫苗的意愿提高了，在双北接种站都出现了排队人龙。好，另外是这个黄高斌医生，他也提供民众春节防疫的7招来自保。当然，戴口罩、勤洗手，这是最基本的。此外，是黄轩医生也说了，民众外出的话，尽量不要用公厕，真的得使用，记得要戴好口罩，盖好盖子，再冲水。医护人员大阵仗进驻进行全员采检，原本是放松度假，却被突如其来的疫情全打乱。因为礁溪长荣凤凰酒店爆发员工确诊，2022还不到1个月，但本土疫情爆发，全台已经达到300例，在宜兰县更是破蛋，感染源持续不明。疫情南北两头烧，规模较大的桃园、高雄更被视为重中之重。虽然24号本土确诊降到15例，仍被称为暴风雨前的喘息。本土危机还没解除，远雄自贸港区超过100人确诊，预估恐怕还会再攀升。另一头礁溪长荣凤凰酒店同样令专家忧心，确诊的柜台员工不知道服务过多少客人，客人恐怕又再传给家人。呼吁近期住过的饭店民众主动筛检，应该从长荣的这种饭店他们的这种资料里面，应该把这些人都找出来，然后去做快筛。即将到来的春节返乡，就怕大规模人口移动会加速病毒传播。医师也建议尽量少去人多地方，在外使用公厕也要注意。出门用餐，你吃完饭就戴上口罩，跟陌生人最好保持2公尺以上的距离，更要多准备口罩。那假如说我们一天有10例以上的这种找不到感染链的这种感染者的话，那就有可能是比较危险，就有这种需要升3级的这种可能性。就看这2天确诊高低成关键，毕竟全台疫情牵一发动全身。春节期间，民众也做好提高警觉来自保。记者曾和报道。